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今天咱们看一下这个美的变频版的过零检测电路。首先我们看它的输入，它的输入端呢是220伏输入之后，通过插模抗干扰电容、共模抗干扰电感、插模抗干扰电容，到这儿还是交流电。那么我们看这个交流电，它的电压值是215伏。那么我们再测量一下这个过零检测电阻输入后的电压是多少伏，也就是这两个电阻后边的电压。经过过零检测电阻以后，它输入的电压呢只有0点几伏了，也就是说它的幅度大量的被削减了。那么我们测量一下它的输入运放的各引脚电压，这个运放呢就是过零检测的运放，我们可以用直流档测量。首先把黑标笔放到这个10毫欧电阻这儿，它是 D。 那么我们量一下这个运放，它的供电是15伏。它的三角输入端呢是通过一个上拉电阻是 56K 的，然后一个下分压电阻是 6.8K 的。我们看它是得到一个 1.91 伏的电压。它的二角反向输入端呢是另一个过零检测电阻的输入端，电压是 1.90 伏。它的输出端一角电压是 1.62 伏。好，下面我们看它的波形。好，我们把接地夹放到10毫欧电阻这个接地端，然后我们测量一下它的二角输入端，我们看看它的波形是这样的半波。然后我们再测量它的三角输入端，波形跟二角是相同的。我们再测量它的输出端，我们看一下波形变成了标准的正弦波，是有直流分量的。然后呢，它加到了我们这个位置有一个线幅的二极管，线幅的二极管通过 1K 电阻再加到 MCU， 我们看经过 1K 电阻以后，它的波形基本没有改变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图，220伏通过2兆的电阻进行取样，把这个过零检测电压加到运放的三角和二角。三角呢是通过15伏一个上拉的 56K 电阻之后连接一个分压的 6.8K 电阻，在这个位置得到一个固定的电压，与输入的过零检测信号叠加以后加到三角。二角是通过这个2兆的电阻，然后通过这个 6.8K 电阻和 56K 的电阻加到输出端，然后再加到二角。这个位置有一个高频抗干扰的电容，从一角输出以后经这两个二极管线幅，实际上这两个二极管是一个二极管，就是一个三角的二极管。这端加到 3.3 伏上，这端接地，然后通过 1K 的电阻加到 CPU 进行过零信号的检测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